第三就是调整生活习惯，这也很根本，像是保持适度的运动。运动为什么？运动可以促进气血循环气血跑得顺畅，身体机能自然会好一些。然后避免太累，常常熬夜，这个很伤身体的，不管是脾是肾，都容易受影响。现在人好像很难避免熬夜。尽量啦。还有保持心情愉快也很重要，情绪压力其实也会影响脏腑的运作。哇，所以连心情都有关。这听起来，中医真的是从一个更系统、更整体的角度在看打呼这件事。没错，把它当作是身体整体状态的一个信号，而不只是呼吸道局部的问题。